少博，我就是想练得强壮一点，我甚至想退了学跟您学武。您要是不相信，我带您到一个地方，我是全香港的恰恰舞冠军，可是我连在恰恰舞厅跳舞的权利我都没有。好，吃完吧，小龙。吃完饭以后，啊，我陪你过去玩玩。 干什么？我们看你跳的好，想跟你学学。小龙，我们走着跳。为什么走？来了，我们就在这里玩个够。你想怎么玩？Blossley，你要是知趣儿，就带着这个黄皮小妞离开。你说什么？我要是不离开呢？小龙，我们到其他地方玩吧。你到那边等我。哎，你说好了不是来打架的。我没招惹他们，是他们找我的麻烦。那你小心点儿。你等着我。 你们有种的就一对一啊，哪有像你们这样的一帮人对付一个比你们小的孩子？你们要这样做的话，我还非剐了不可！臭家伙！走，快带着女朋友走！ 少先生吧，哎呀，好几年没见，今天能在这儿见到您，真是太荣幸了。请几位朋友到雅间坐坐。真是奇怪了，你看上去也不像是鬼佬养的呀，怎么开了个跳舞厅，连中国人都不能进来玩了吗？少先生，骂的对呀，可是实在没有办法呀，洋人有股份。 所以，什么？难道你的眼睛瞎了吗？前两天的报纸你肯定没看，站在你面前的李小龙和秦小曼，就是全港中学生恰恰舞的冠军。难道他们都不能进来玩了吗？能不能？行了，歇会儿吧，都几点了？哎，快去吧，来来，都出汗了，来擦擦汗。妈呀，妈。 哟，回来了，怎么还没睡呀？少博，你还亲自把小龙送回来呀？你看你说的，我带小龙晚上出去玩玩，不亲自你们能放过我吗？是不是还没吃晚饭呀？我给你们弄点夜宵。不用了，我们刚从咖啡厅里出来，已经宵过夜了。刚把小曼送回家了，我就过来了。哎，坐吧，来来，坐坐坐。你先回去吧，我跟你爸爸妈妈还有点事儿说啊。行。 那我先睡了，来，坐吧，坐吧，我给你们沏点茶去。坐啊。我是想跟你说呀，小龙这孩子
看来他现在是主意已定了，非要习武不可。真的吗？海泉，过去你不愿意让他习武，我双手赞成。的确，咱们这些习武唱戏的啊，连养家都困难，学他还有什么意思？这可是今天晚上我跟他聊了聊，这孩子现在的心里就是习武之念，这次恐怕你我都不能把他拉回来了。老话说，知子莫如父啊。来，我问你，你了解你儿子吗？我的儿子，我怎么不了解？你不了解。说实在的，小龙的确聪明，只要他选准的事儿，他就肯下功夫，而且他一学，肯定比所有的人都跑得快。对对对，你就说这个恰恰舞，你说他为什么要学恰恰舞？海泉呐，你不知道吧？我告诉你，那是因为他的那些洋学堂的同学瞧不起他，所以他就想学出个样子给他们看一看。但是这孩子吧，做事情有时候天一脚地一脚的。你就说，哎，这个恰恰舞他拿了冠军，对不对？是啊。是他现在又不想学了，这就是你不了解你儿子的地方。我觉得从今天开始，我们应该给小龙正正经经的请一个武术大师教他。如海啊，如果小龙真的就要进武术这道门，有你在就行了嘛，还请什么大师？跟你说实话吧，如果小龙真想入武术之门，我是教不了他的。我这点功夫在香港算不上一流的，所以我想尽快把小龙介绍给咏春拳的掌门人叶大师。做到这里为止，都是准备，直到最后这一项。少伯，你的拳好厉害啊！你这一拳打出去都带着风声啊！是啊，练武就得这样，一点一点的，从头开始。